欢迎来到一群营养师给生活加点营养。在台湾，大概有7%的人有异位性皮肤炎，而在儿童之中呢，大约10个里面就有1个有异位性皮肤炎。今天的影片以食物过敏与营养素的角度跟你分享异位性皮肤炎该怎么吃。由于异位性皮肤炎的发病原因之一呢是免疫系统失调，而食物过敏呢跟这个原因息息相关，所以摄取特定食物与营养素的时候，可能会加重异位性皮肤炎的症状。那常见的食物过敏源有鸡蛋、牛奶、小麦、花生、黄豆以及鱼类等等。那一项针对台湾儿童对蔬菜水果的过敏调查中发现芒果、奇异果、芋头和竹笋是最常见的蔬果过敏源。那另外在蛋白质的部分呢，异位性皮肤炎则是跟鸡蛋，尤其是蛋白最有关系。那由于每个人对于食物的免疫反应都不一样，因此刚刚提到容易过敏的食物不代表一定就不能吃，而是要看每个人对食物的反应来决定。如果会引起比较严重的过敏反应呢，或加重异位性皮肤炎的症状，可以减量或是避免摄取，并且观察后续身体的反应。但是要注意因为过敏经验而避免某些食物摄取的话，可能会造成营养缺乏的问题。那有许多爸妈呢，因为担心引发小孩的过敏状况，所以考虑延后接触容易过敏的食物，尤其是在宝宝刚开始要吃副食品的时候。但是有研究发现延后接触过敏源呢，并不能预防异位性皮肤炎的发生，反而是尽早在副食品中添加多样化的食材，可能可以预防食物过敏。这是因为这些可能诱发过敏的蛋白质来源呢，同样含有免疫系统所需要的营养素，例如像是维生素 A、D、锌以及铁等等。那如果摄取的蛋白质没有这些营养素的时候呢，就比较容易诱发食物过敏。由于许多患者的潜在诱发因素是食物过敏，因此可能会限制某些食物的摄取。虽然短期看起来饮食的限制可能会让异位性皮肤炎好转，但是长期而言呢，限制饮食可能造成营养素摄取不足。那在儿童身上呢，更可能影响到生长发育。最令人注意的呢，就是奶类的限制摄取。已经有研究发现儿童时期已经有湿疹或是食物过敏的人呢，到了青春期之后，钙质的摄取量明显比较低，而且已经养成的饮食习惯未来也不容易再改变。因此很可能会影响到钙质的摄取量以及成长发育。所以如果因为食物过敏而限制某些食物摄取的话，可以学习用不同种类的食物来补足营养素的需求。例如如果不喝牛奶呢，那要补充钙质的话，还有深绿色蔬菜啦、豆干虾米、小鱼干等等。那许多异位性皮肤炎的患者呢，同时会有食物过敏的现象，所以可能会考虑想要做食物过敏原检测。那如果是幼童的话呢，可以等3岁之后再做，检查结果会比较具有参考价值，因为接触的食物也比较多了。不过更重要的是呢，不论是实际或是检查出来会导致过敏的食物，许多人会因此就不吃，而导致营养缺乏的问题。所以如果担心因为食物过敏而造成异位性皮肤炎恶化，可以找营养师咨询，那针对营养的需求呢，来规划合适的饮食计划。异位性皮肤炎的患者呢，通常会避免某些特定食物的摄取。可是有研究发现在儿童族群中呢，因为饮食的限制呢，导致蔬菜、水果以及坚果的摄取减少，而肉类、糖果和零食的摄取增加。那饮食中呢，诱发异位性皮肤炎的危险因子有糖分以及饱和脂肪酸，也就是典型的西式饮食。所以一味禁止可能导致过敏的食物呢，反而增加了会让身体发炎更严重的饮食，而让异位性皮肤炎的症状恶化。因此对小孩需要更注意饮食营养的教育，以免影响到未来的生长发育。首先是维生素 A 及维生素 D。维生素 A、D 呢，能调节免疫功能，也能让我们的皮肤有好的屏障功能，抵御外来的物质，因此可能也能帮助减少皮肤感染。那再来是锌跟铁。锌跟铁呢，是我们的免疫系统需要的重要营养素。那异位性皮肤炎的患者呢，可能因为饮食的限制而导致锌跟铁的摄取不足和缺乏的问题，因此导致异位性皮肤炎的发炎症状更严重。接着是 Omega-3 多元不饱和脂肪酸。Omega-3 多元不饱和脂肪酸呢，除了有抗发炎的作用之外，还能够维持正常细胞膜功能，对我们的上皮细胞有保护作用，所以能增加皮肤对于外来物质的防护。如果饮食中比较少吃到 Omega-3 脂肪酸来源的话就比较容易得到异位性皮肤炎。虽然每个人补充 Omega-3 脂肪酸的效果并不一样，可是因为 Omega-3 脂肪酸呢并没有什么坏处，因此也可以用来搭配正规的治疗。最后是益生菌。益生菌呢向来就具有调节免疫的功效，但是从许多研究结果发现补充益生菌跟益生元对异位性
皮肤炎的效果不一。因此2020年台湾皮肤科医学会所发表的异位性皮肤炎诊疗共识，并不建议使用益生菌以及益生元来辅助异位性皮肤炎的治疗。那由于异位性皮肤炎很常在2岁之前发病，因此推测呢，怀孕期间妈妈的饮食可能会影响到小孩罹患异位性皮肤炎的风险，所以也有许多研究呢，从怀孕妈妈的营养调查做起。那有研究发现怀孕的妈妈在孕期中呢，多吃蔬菜以及优格，能够预防小孩未来发生异位性皮肤炎。可能是因为蔬菜及优格能够帮助肠道的好菌增加，所以能够保护宝宝的免疫系统。那在孕期之中呢，妈妈补充以下2个营养素也能够让宝宝比较不容易得到异位性皮肤炎。首先是 Omega-3 多元不饱和脂肪酸，怀孕期间多吃鱼能够让妈妈及宝宝的 Omega-3 多元不饱和脂肪酸增加。那宝宝出生之后呢，也比较不容易得到异位性皮肤炎。那再来是维生素 D， 怀孕期间补充维生素 D 能够让宝宝从出生到12个月比较不容易得到异位性皮肤炎。那接下来讲到毒性元素的部分，怀孕期间呢，接触到有毒物质无机砷还有重金属镉、铬跟铅，会让宝宝比较容易有异位性皮肤炎，而且也跟之后的发作时间长短以及严不严重有关。所以孕期中预防接触有毒物质以及重金属的话，可以帮助控制宝宝的异位性皮肤炎。异位性皮肤炎呢，不论是发生在小孩或是成人的身上，对于身心以及生活都影响很大，尤其是小孩病患，父母更需要担负照护的压力。那以上的内容呢，分享与异位性皮肤炎有关的饮食营养，希望今天影片有帮到你，记得分享给需要的家人朋友，别忘了订阅给生活加营养，我们下次见，拜拜。